台湾话艺术水阁好，国情解说两句，我含你做参考。解说，解文说。好朋友，咱知影讲，真侪遮的时代，真侪遮的学者，大家关心台湾话发展，有真侪人咧相争，讲台湾话有字无？台湾话有音，敢有才条逐字拢写得出来？实在讲，这个问题，人日本时代就已经研究过啊。日本时代，一个社会运动家蔡培火先生，伊写一条白话字歌，讲今来学台湾的白话字。啥叫白话字？歌词你甲听看卖。讲我国无好未出艺，招者发实就会飞。人有头脑最要紧，文明开化自然会。是，教养最要紧。是，咱久无读册。对啦，人有头脑最要紧，文明开化自然会。你有头脑的人，当然就会追求进步；你有理性的人，当然就会望讲一日一日，咱的生活环境一直来改善，尤其咱的知识一直来提升。蔡培火先生伫日本时代，伊是参加台湾文化协会，认真望讲将这个知识普遍化。咱嘛知影讲百几年前，社会大多数咱讲较土的，讲是青梅牛。原因一项。在蔡培火先生的主张，青梅牛当然是因为咱歹命无才调入去学堂，啊，毋过另外就是汉文汉字实在歹学啦。恁若肯学来学，我甲恁教白话字，啥做白话字？过来，这条白话字歌词继续讲汉文离咱已经久，好文大家也袂有。你我若爱出头天，白话字花着紧付。行，唔通搁言前；行，努力来进取。蔡培火先生听道理，互大家听，讲汉文离咱已经久，因为日本人来介管，当然汉文就汉地人咧教，好文大家学啊袂会，恁来学白话字。国情啊写一纸，你讲这道英语，唔是，这正就是教会罗马字。蔡培火先生讲，我11、2岁的时阵，敢若对阮兄哥学白话字，3天我就有才调写批，有影无？确实，人已经教百几年啊，真侪嘛伯啊，有才调学这个字，3天读圣经。所以迄当阵，伊到日本时代，伊来成立台湾白话字研究会啦。